过来消息，过来看高雄的红山溪，常常拢有业者偷排废水。昨伫红林路巷仔内底的排水沟啊，当地河川上水队就发现讲，水沟啊拢是红色废水。环保局稽查发现讲，是一间食品工厂偷排出来的水，会依照水违法咯，相当是当来罚因300万。水管一直排出废水，你红规条排水沟啊。这是伫咧高雄凤山红林路的一条巷仔内底，排水沟啊连接凤山溪，影响溪水。河川巡守队12发现了后，就赶紧通报。看起来也是挺吓人的啊。那因为昨天还好，太阳也还好，那不然的话，那个雪水太阳曝晒之后，一定都会发出恶臭啊。哎呀，一定会影响到旁边附近的居民的生活。环保局稽查了，发现是附近的食品工厂处理设施功能无够，才会互排废水排出来，会依照水违法，甲业者罚3万到300万。13早起，业者找人来甲排水沟的关架叉吞互平，较袂积水，也答应会经改善污水处理设施。明天人家要开始要来做污水处理。然后让它排水出来很清澈。早起溪水已经恢复正常的色水，其实凤山溪为5月底到今，已经查到31间业者非法偷排废水，计共罚260多万。偷排废水唔但会破坏生态，歹味嘛会影响居民的生活。环保局要加强稽查。环保局针对凤山溪不定期排定早鸟或夜莺专案稽查，装设 CCTV、水质自动监测仪及空拍机等科技执法。除了科技执法等，环保局也和当地的河川巡守队合作，希望透过查缉会当来防止偷排行为。记者谭焕武、柯建俊高雄报道。